马来西亚第一燕窝护肤品牌，独家燕窝精华 MiraTech， 精心挑选深海海藻纤维膜布，35克精华深度附着，让你拥有长达30分钟的保湿享受，促进皮肤细胞的分裂及刺激细胞再生，阻止皮肤衰老，敏感肌肤也适用。